好，来，我们看这一个，这个图是有两个 curve，然后他们在那个 x-axis 那边 intercept，它要我们找 p 跟 q 的 value。OK，so 在这边的时候呢，它要我们找 p 跟 q 的 value 的时候，我这边它的 alpha 跟 beta 我是它的 root。OK，so 我就 let alpha beta r roots。OK，这样我的 sum of root for 第一个，so 我在这边，我第一个 equation 是这一个，所以我的 alpha 加 beta 是 sum of root 会变成减二，alpha 乘 beta 呢会变成了没有减括弧二减 q。所以它是减二加 q，阿尔法乘贝塔是三。然后我的这一个的情况之下，我把它 expand，所以它就会变成三 x square 减四 x 加四加二 p，然后它变成三 x square 减十二 x 加十二加二 p，然后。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我的 alpha 加 beta 会是减十二分三，然后拿到的是四。然后我的 alpha 乘 beta 会变成了这一个十二加二 p 除三，所以在这一边，我的 alpha 加 beta 跟 alpha 加 beta 之间比较，所以我的这一个 alpha 加 beta 等于是。然后这边 alpha 加 beta 是减二加 q，然后我的 alpha 乘 beta 跟 alpha 乘 beta 之间比较，OK，所以在这边的时候，我就有减二加 q 等于四，所以我在这边我就有减二加 q 等于四，所以我的 q 等于六。然后我的十二加二 p per 三等于三，所以我就有十二加二 p 等于九，二 p 等于减三，所以 p 等于减三 per 二。所以在这边的时候，我的这一个它要找 minimum value for curve 的时候，这一个它就会变成了三。x 减二的 square 加二乘减三分二，然后这样的话，它就会变成了三 x 减二的 square 减三，所以它是二逗号减三。然后另外一个它的 equation 是这一个 y 等于这一个 q 是六。所以 q 是六的情况之下，这样这一个减六，所以我就 x square 减四 x 加三，然后 x square 减四 x 加减四分二的 square 减四分二的 square 加三，所以它变成 x 减二的 square 减二的 square 会变成四加三，所以它变成 x 减二的 square 减一。所以它这一个的 minimum 是二逗号减一，所以它是二减一跟二减三，OK，so 在这一边，我的 a 等于三笑脸，然后 minimum 是减三，x 减二等于零的时候，x 等于二，所以它是二减三，然后这一个也是一样，a 等于一，然后笑脸。minimum value 是减一，然后 x 减二等于零的时候，x 等于二，所以是二减一，这样。好，接着我们看2000年这题，它要我们不 plot graph，也不用 dy dx，它要我们找 minimum value for 这个 function，然后还要找 axis of symmetry。So 记得我们在 form four。年头，你看到 maximum minimum 的时候，就是 competing the square。
所以我的 y 等于减 3x square 加 2x 加 1， 所以减3抽出来 x square 减2/3x， 然后后面的加1我就不放进去的。 OK， x square 减2/3x 加减2/3的 square， OK 没有答案，减2/3/2的 square 减2/3/2的 square 加1， OK， 所以它就会变成减3，然后 x 减1/3的 square 加就减1/9加1，所以它这一个就会变成了减3 x 减1/3的 square， 然后加1/3加1，所以就减3 x 减1/3的 square 加4/3，所以我的 a 等于减3库联 maximum value 是4/3，然后当 x 减1/3等于0的时候，也就是我的 x 等于1/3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。 OK， 然后我的这一个1/3 4/3是我的 maximum point。 OK， 好，接着 B 的它要我们 show 这一个东西是 always negative。So always negative 的情况之下，我们也是做 computing 的 square， 3x 减so 这个我们也是做 computing 的 square 来 show computing， show 它是 always negative。 Always negative 它有两种做法啦，一种是 computing 的 square， OK， 所以这一个会变成了减 2x square 加 3x 减2，减2抽出来 x square 减3/2x 减2，减2 x square 减3/2x 加减3/2/2的 square 减减3/2/2的 square， 然后减2，然后它就会变成了减2，然后 x 减3/4的 square减9/16，然后减2，然后它就会变成了减2 x 减3/4的 square 加9/8减2，然后这一个会变成减2 x 减3/4的 square 减7/8。 OK， 你要知道自己有没有做对的话呢，你在你的计算机这边这样按 mode，然后这一边的这一个 equation polynomial degree 2，然后减2 3 减2，然后它是3/4， x 等于3/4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， 对，3/4，然后过后呢减7/8是它的那一个minimum point。 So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们知道这一个 x 减3/4的 square 会大过等于0，因为 quadratic square 永远大过等于0，然后可是我乘减2的时候它就会永远小过等于0，然后可是我在这一个东西再减掉7/8的时候，0减7/8它就会小过0了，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它就always negative。 OK， 好，就是这样。当然这一题它还有比较容易的方法啦。 OK， 我的 A 是减 2， B 是 3， C 是减 2， 我的 B square 减 4AC 就3 square 减4减2减2 339， 然后减16 4416，然后它会变成减7小过0 no real root。 然后我的 A 是减2，所以它是库联， so 它库联又 no real root 的话呢，它就是这样。 OK， 所以它是 always negative。 OK， 就是这样。
好，在这一边，我是这一个变成这一个，它要我们 find h 跟 k in terms of p or q。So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其实它有两种方法。然后老师希望我们做的方法是什么呢 ？Combining the square。OK。然后可是呢，我暴力破解比较容易的方法呢是暴力破解，所以我的 y 等于 k 减这一个 x 加 h 的 square， 它会变成 k 减 x square 加2 hx 加 h square， 所以它会变成 k 减 x square 减2 hx 减 h square， 所以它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比较，你可以看到啊，就是说我的这个减 x 块跟它的这个减 x 块是可以对的，然后减 hx 就 q， 然后最后的这个 p 这边呢是 k 减 h 块。OK， 所以他要 find h in terms of p and q。OK， 所以我们在这边的时候，我就有减2 h 等于 q， 所以我的 h 等于减 q 不二。然后接着我的 p 等于 k 减 h 块。k 等于 p 加 h 块，所以它就会变成 p 加减 q 不二的 square， 所以它会变成 p 加 q square 不四。OK， 所以这个就是它的答案。然后可是呢，其实老师要我们做的方法是 p 加 qx， 要的是 computing the square。So computing the square 的话呢，我的 y 等于 p 加 qx 减 x square。OK， so p 加 qx 减 x square。然后在这边的时候，我重新写过 y 等于减 x square 加 qx 加 p， 减抽出来 x square 减 qx 加 p， 减 x square 减 qx。加减 q 不二的 square 减减 q 不二的 square 加 p。OK， 所以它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就会有那个减 x 减 q 不二的 square 加没有是减 q square 不四加 p。所以它变成减 x 减 q 不二的 square 加 q square 不四加 p。 这个时候我们再来比较这一个东西、OK， 所以我们的这个东西是怎样的呢，就是说我在这边的时候，我这个减这整个东西等于减这整个东西，然后我的 k 的这一个就等于这一个。 OK， 所以我的这一个直接是那个 h 会是等于减 q 不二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的 h 等于减 q 不二， k 是 p 加 q square 不四，就是这样。然后 b y 等于三 touch state p in terms of q p 加 q x 减 x 块 ，so 它 touch 的情况之下呢，你就可以想象到它这一个东西是这样啊 ，maximum 是三，所以就是说它的 max 等于三。它的 max 的部分是后面 q square 不4加 p 等于3，
所以我在这边 P 加 Q square per 是等于3，然后他现在要写那个 P in term of Q， 所以我的 P 等于3减 Q square per 是，然后 Q 等于2， Q 等于2， Q 等于2， sketch 它的 graph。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，我要的是 Q 等于2的时候，Q 等于2， P 就是3减2 square 表示，然后它会变成2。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我的那个 Y 呢，就会变成了这个减括弧 X 减减括弧 x 减这一个东西，这一个是它的 equation。嗯 ，OK， 好，所以我们在这边的时候，我的那个Q 放进去，所以我的 y 等于减括弧 x 减2倍2 square， 然后加3，后面那个直接是3，所以是减括弧 x 减1的 square 加3，所以我们知道 a 等于减1，库联 maximum 是3， x 减1等于0的时候， x 等于1是我的 axis of symmetry， 然后3是我的 maximum point。 OK，如果我要的情况之下呢，我的这一个 K 跟 H 的那个我要找出来吗？不用。So 我在这边的时候 ，y 等于这个 ，x 等于0的时候 ，y 等于减零减一的 square 加3，然后它就变成2，然后 y 等于0的时候，零等于减x 减1的 square 加3 x 减1的 square 等于3 x 减1等于加减 square root 3 x 等于1加 square root 3 so 1加 square root 3 1减 square root 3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 sketch 它的 graph 的时候，它现在是要我们 sketch 吗？ sketch OK， 我自己养成习惯了，只要时间允许的情况之下，我一定是X intercept Y intercept， 然后还有 axis of symmetry maximum point minimum point 这样的东西，所以这边是1减 square root 3， 这个是1加 square root 3， x 等于0， y 等于2，然后 x 等于1， y 等于3，然后我的 axis of symmetry 是 x 等于1，这样。好，接着这一题呢，大家要注意 ，OK， 因为它是 from 4 chapter 2， 它出在 paper 2的时候，早年就是出这一题 ，OK， 然后在这边他说我们的 function 是这一个，它的 minimum 是这一个 ，OK， so 记得只要我们看到 minimum value 这个字眼的时候，在 Form 4 Chapter 2 Form 4上半年看到 Minimum 的时候，你就记得一定是 Competing the Square， 所以我们现在要做 Competing for the Square， 然后它后面的那个部分就是 R Square 加 2K， 然后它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要用我们 Competing the Square Show R 等于 K 减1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这一个我要做 Competing the Square， 所以它会变成 X Square 减 4KX 加减 4k 倍2的 square 减减 4k 倍2的 square 加 5k square 加1，这边越，所以它就会变成呢 x 减 2k 的 square 减 4k square 加 5k square 加1，所以它会变成 x 减 2k 的 square 加 k square 加1。然后在这边的时候，这一个会是我的那个
minimum value， so 它的 minimum value 是 r square 加 2k， r square 加 2k， 所以我们这边我们就有 r square 加 2k 会是等于 k square 加1，刚刚这一边呢是 k square 加1，然后它要我们 show that r 等于这一个 k，加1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就有 r square 等于 k square 减 2k 加1，等于 k 减1的 square， 所以我的 r 呢是，等于加减 square root k 减1的 square。然后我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我的 r 就会等于 k 减1。为什么它是 k 减1呢？因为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是 r 小过 k 了，这一个 r 小过 k。OK， 如果它是那一个减的时候呢，加减减的情况之下，减 k 加1就是一减 k， 它就会变成比 k 大了。OK， 它就不符合那个条件了。OK， 好，所以在这边的时候，我们就有 r 等于 k 减1，然后它要我们 hence or otherwise， 通常我们都是 hence 用上一个部分，然后 find the value of k and r if the function is symmetry about the 这一个是它的 axis of symmetry， so 我们的 axis of symmetry 是从这边拿到的。所以我的 axis of symmetry 这一边我就有那个 x 减 2k 等于 0， x 等于 2k， 它这边是 x 等于 r square 减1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的 2k 等于 r square 减1，然后这个是我 equation 2，然后我 equation 1是什么？ r 等于 k 减1，然后我在这一边我 sub e into 2的时候，我的 2k 等于那个 r square 减 1k 减 e square 减 1k 减 e square 减 1， 然后它就会变成了 k square 减 2k 加 e 减 1 减 2k 等于 0， k square 减 4k 等于 0， 然后 k 抽出来 k 减4等于 0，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拿到我的 k 等于 0， 还有 k 减4等于 0，k 等于 4， 然后我就 sub k 等于 0 into 1， 然后我再 sub k 等于 0， sub k 等于4 into 1， 所以我的 r 等于 k 减 1，0 减1减1，然后 r 等于4减1等于 3， 所以在这一边我就有 k 等于0的时候 r 等于减1，然后 k 等于4的时候 r 等于3，这样 OK， 0减1 4 3， OK， so 这一题是很多老师在PKE midterm， 然后它出在 paper 2的时候想出的一题。好，第十五题，它这个是 graph of function 这一个，然后它要我们找 value of k。我这一边的时候呢，它这一个是零减三，所以我的 axis of symmetry 对称轴的情况之下，我就可以知道我的 axis of symmetry 是x 等于0加2除2等于1，然后我的 x 减 k 等于 0， x 等于 k， 所以我的 k 等于1，就是这样。当然你可以放0减3进去来找 k 啦， OK， 就是说你在这边0减3，然后 x 等于 0y 等于 k， 0y 等于减 3， 所以我就有减3等于减0减 k 的 square 减 2， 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就会有那个k square 等于 1k 等于加减 square 1。
唉 ，k is a constant， 这样会有问题耶。这一个我觉得我用我的这个方法是最安全的最快的方法。OK， 好。然后接着他要找 equation of axis of symmetry。OK， so equation of axis of symmetry 的情况之下，我们的这一个是刚刚这边这个是 x 等于1啊，所以我的 a 是这个 b 就 x 等于1，这样好了。然后 c coordinate of the maximum point， so 我在这边的时候，我知道这一个东西 k 是那个1了， k 是1，所以我的 equation 的情况之下是将 a 等于减一库脸，所以它的 maximum 是减二 ，axis of symmetry 是那个 x 等于一，所以它是一逗号减二是它的那个 maximum point。好，就是这样。